搜的，结果遇到两个人，我下意识就想着跑路了的。好险啊，要不是我点暂停了，不然我就没了。这盒子竟然跟我名字一样，还穿的一样，见鬼了。这盒子的衣服都溢出来了，不过我只想要药药，这个还不错，是新款浅浅的，试穿一下吧。墨药自然是进圈边狗分了，我又不傻，反正我是超级无敌大聪明，哈哈 哈。